反正我那时候就是一杯水摆在这边，我就不小心就把它碰倒了，整个都是水哦。然后我就会看到它从这个边边直接这样滴水下来，然后我就想说啊崩溃，我就先降到，然后水就这边一滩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想说那好，那我先把桌面擦完，我这样摆着，然后再降到，哇靠，又一滩，然后又在这边擦完，哇靠，这边又积了一坨，反正就是。上个礼拜我真的是擦了这样子一整大坨的餐巾纸，都没有把这杯水擦完。我不是单纯倒水进去而已，我那天是泡了一杯发泡锭。我那天是把整杯发泡锭倒进去，因为我还有一点痰。我去药局买了一个那种化痰的发泡锭，然后它是没有颜色的。你说有没有甜呢？我觉得喝起来还好，但可能就有点像苏打水这样。我那天有就是特别就是去按它，这个轴你知道这样按下去，那个边边会出水，你知道吗？我很紧张，但是我现在按，我是觉得还好。拜托不要坏掉。我这几天的除湿机开的超勤，那个水一停，我马上就去倒水，有没有我人品大爆发？键盘还可以用。这是 Ducky 的抹茶吗？没错 ，Ducky 的抹茶。我那时候我就是看到，我觉得它颜色超可爱，然后我就买这一把。Ducky 还有一把键盘是全黄的，那把键盘好像就叫黄色小鸭，超可爱哦。但是那把黄色我没有买，我怕黄色会看腻。这个上下左右要怎么分啊？我那时候最担心的就是我不知道上下左右要怎么分装反就会怪怪的，看弧度。上下左右有一个手感很难讲，就像有人说的，键盘是自由的，装出属于自己的键盘就对了。防水机械键盘应该只有光轴，拔光纤毛就是光轴，谢喽。啊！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我的键盘赶快好，我的键盘赶快好。哦，妈妈秀秀，妈妈秀秀，开个什么来打字？好，他现在可以哦，我刚刚用这把打可以哦。你们不要一直说我是键盘派。我先看一下这个键盘测试到底可不可以用，按下键盘上的，所以我现在先按。哦，吓死我！甘李老师，这什么意思？哎，等一下，没有坏，你们不要紧张，我键盘居然没坏，Ducky太强了吧！我要去发文。哇，推荐大家都去买 Ducky 的键盘，因为它是鸭子，会防水哟。Ducky 好像都没有无线的键盘，希望有机会可以看到它出无线的键盘。